刺到了。哇，都小气狗，我小气狗。我靠！我靠！这个可以飞。啊 ，nice， 这里可以。这个大小嘴，这是小嘴。没刺到，没刺到，没刺到，但确实有只小嘴在这里。刺到了，这大嘴小嘴，大嘴。大嘴，这回刺到了，刺到了。走吧你。唉，天黑了，最后的希望，最后的希望。水面蟹。最后的希望。Any luck? Any luck? No, no. Nothing. 中了，中了，中了！水面蟹，最后的不大啊，不大。走吧你。走了。干你。我带你。别把你手勾坏了，我爸爸。对。你还记得上次你把你手勾是呀，破了吗？勾破了。You know, my daddy used a fishing thing, and then he poked one, he poked this off his head. That's dangerous. It must have hurt. Did it bleed? What's that? Hannah, look at that. William, look. What's that boat? There's a boat right there, look. Here, no, don't lead. It's in the middle. It's This place. 估计如果有就这里边。大姐，我去飞行。上大鱼了，爸爸。Fish, right? 爸爸，刚才你什么东西？所以说是鱼啊！哎，别动，就在这儿划。啊？不是，是大鱼。大鱼 ，monster。
我们去湾路这个桥上，我们钓鱼钓了好大鱼，也是11磅、12磅、11到12磅的鱼。要再看，under the water。中了哇哇！ ，rock bass 太小了，这不是那个鱼，不是刚才那个鱼，拿着吧。姑姑又在旁你有边。袋子吗？对，放走吧，轻轻的，别把夹子扔了。喂，是狗喂。游走了吧？游走了。我看到的情况好再钓。大鱼了！哦，that's a big one. Big one. What? 都小气狗，我小气狗。喂，拿着那个卡子。哇，称它吧，爸爸称它给别人吃，我们要带回去吃。把我带回去吃吧。带回去吃。头那酒这是好大呀， zoom。那是个好大的鱼呀！嗯哼，称鱼。这个饵Ocean 看到了吧 That's a big one. ？That's a big one. It's a monster. It's a monster big fish. 你先把它钳着，我怕它乱跳。我钳住了。你就先钳住放那里。哦，这不好弄出来呢，整个被它吞掉了。我这个饵。真的啊？嗯。Yes, it's out. 这样夹子还是带着，因为为什么呢？我怕它跳出去，好吗？放到里面去。轻轻，你拿，后拿过去。No. 我先称一下多重，好不好？你放你会很重的，啊？会特别重。称一下多重是吧？特别重。对，叮当你能够到那个吗？好了，给我。Hold it. Okay, very good. Now it's back up, Fufu. Turn around. Fufu, now turn around. hold my phone。 Stop. 啊？对的。妈妈钓鱼了，钓着大鱼了，给你们吃哦。加了个钢丝啊，万一有派克什么的。啊，我啥都没带，就带了把剪刀。看看怎么样？中了！中了！太重，多大呀？哇塞，这只大，而且力气特别。这什么鱼啊？拉不上来。大嘴吗？大嘴好大，这大嘴好大。这大嘴真的大，我去。中了！
嘴啊！我怎么把它搞过来？哎呀！哎，别跳！别跳！我去！别！靠！我操！剪刀呢？剪刀在哪儿？操！我靠！这个可以飞！别跳！行了。哎，看看线怎么样？绑了钢丝，应该没什么问题。离岸比较远了，重的时候，所以我决定还是再划到那边去。既然早上是岸边25米到30米重的，刚才这个起码离岸边70米，所以打算往深点地方划，扫着深水区啊，感觉有戏。中，第二条，啊！嘿，别跳！别跳！你跑不了。哇，这个大呀！我去，有网，我有网。直接飞吧。进网了！好了，操，有点意思啊！岸边70米、80米，水深感觉2米、3米，这怎么样？大嘴啊！哎，这只蠢，没带头灯，啊！没带头灯，摸虾钓鱼。好了，别跳，我把你放进那个里头去。晚上千万别开灯啊！一个是吸蚊子，第二个是看见水了以后肯定更害怕了。有月光有星星还好一点，还没那么害怕。我上次在晚上水底看见一件白衬衫，